都在这边流动，生料谷也在这边流动。时间是六月会完成啊，所以现在想说，第一个，我们七月、七八月已经进到暑假的旺季、观光旺季，那垃圾量肯定会大增。那丽泽现在又没有办法帮我们消化太多，那所以也是现在来了解一下，目前我们的资源再生中心的部分是不是能够如期如职来完成？针对这个部分，我们有就是提出了一个就是所谓的部分验收，我们把我们在机械设备跟操控装控中心及一到七楼的楼的形状都出来 ，OK， 那这个我们也跟县府的建设局长讲，那到了他可以采购验收，就是让设备跟我们整个都 OK 以后，先做所谓的试烧运转。目前我们气化炉现在的工程进行到我们是有分两部分，就是部分实照专门处理气化炉这个垃圾协同处理的部分，大概进度到昨天为止已经到 80% 了，那预计呢七月可以开始试运转。我们目前全线垃圾其实大概已经将近174公吨了，那因为有一些乡镇市公所还在用掩埋的部分，所以其实需要焚化处理或者是说热处理气化处理的大概将近150公吨。那我们跟台泥合作这个气化炉，它的设计值是200公吨，我们签约的部分是大概就是至少每天要可以送135公吨。那我们这样子分配的话，每天产生的150公吨是一定要马上做去化的。对制的部分的话，预计目前占制已经将近有27000多公吨，所以这样子算下来，如果每天除了运送每天产生的垃圾，那再加上占制的垃圾，大概要到114年可以完全的去除。